大家好，我是文。今天带大家去看看北京的长城。现在是9月，北京的长城有很多个，比如很有名的八达岭长城。但是我们今天要去一个特别的长城，叫黄花城水长城。为什么叫水长城呢？因为它有3段长城在水里，也是北京唯一一处与水相连的长城。现在是北京时间上午11点，我们刚从朋友家出门，准备去黄花城水长城。北京是一个很大的城市，朋友家在海淀区，而水长城在怀柔区，开车要1个多小时才能到。北京有4个季节：春天、夏天、秋天和冬天。春天是3月和4月，天气慢慢变暖，风比较大，有时候会有沙尘暴。不过，花和树都开始变绿了，很漂亮。夏天是6月、7月和8月。北京的夏天很热，而且经常下雨，很闷热。所以夏天出门要记得带伞。秋天是9月和10月，很多人都说这是北京最好的季节，天气不冷也不热，非常舒服。树上的树叶慢慢变黄或者变红，很漂亮。冬天是12月、1月和2月。北京的冬天非常冷，风也很大，气温常常在0度以下。下雪的时候，北京的景色会变得很美。冬天出门要穿上羽绒服和厚外套。还好，北京冬天的时候有暖气，家里一点儿都不冷。北京很干，特别
是春天和冬天，空气很干燥，所以来北京的时候要记得多喝水。我有一个南方朋友，他说他每次来北京就会流鼻血，因为太干燥了，不习惯。好处是晾衣服干得很快，洗完衣服一会儿就干了。现在是9月，是北京的秋天，天气不热，早上和晚上很凉快。前几天还下雨了，所以今天的空气特别好，天也很蓝，路边的树都很绿，非常漂亮。现在在中国很流行骑行，这条路很适合骑车，一路上风景很美，路边还有很多树，也有很多果树，比如板栗树、核桃树。我们开了差不多1个小时，终于到了怀柔区。这里的山越来越多，风景也越来越好。我们路过了一个小村子，这里有很多农家乐。农家乐就是开在农村的饭店，可以吃饭和住宿。因为出门前我们吃了一些烙饼，为了节省时间，就不吃午饭了。现在已经中午了，太阳越来越大，我们终于到景区了。这是我第2次来水长城。我们在门口停了一下，回想一下第1次我们把车停在哪个停车场了。因为景区很大，停车场要选择靠近入口的，更方便。上次我们停得很远，后来走了很久才回到停车场。我们在网上查了一下，决定把车停到 P3 停车场。从右边这个坡开上去，这个坡看起来有50米。哇，
这个停车场好大啊！今天没什么人来吗？这是 P2停车场，我们要去 P3 找一找啊。朋友看见了，右边有个牌子，我们右转，往那边上去，还要继续往上开。又是一个大长坡。朋友说，还记得那年我们走了好久好久吗？就是这儿。这个坡很长很长，不是很陡。我们终于到了。停车场的车很少，在车上我们已经买好了电子门票。我们把车停在靠近大门的地方，大门上写着“水长城”3个字。拿上水和背包，我们进门了。工作人员带我们去验票。我们刚才在微信上买了3张电子票，把门票的二维码放在机器上，刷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要穿过这个隧道。我们出来啦。原来这是一个水库。我们在大坝上。这个大坝特别大，有200米长。左边的水位低，右边的水位高。现在太阳真的很大，晒得眼睛都睁不开了。幸好今天我戴了帽子。我们现在要去找长城，因为我们想爬到长城上面看风景。现在要找到上长城的入口。我上一次来水长城是几年前了，已经不记得当时是怎么走的了。我们走了20多分钟，终于看见长城了，但是没有办法上去啊。我和朋友说，人少也有人少的坏处，就是不知道往哪里走。如果在人多的景点，只要跟着大家走，就会找到好玩的地方。这里又是一段下坡路，越往下走，越靠近水，感觉离长城
越来越远了，有点奇怪。但是好像又只有这一条路可以走。我们看见一个长城入水的牌子，决定去看看。哇，这里就是一段长城入水的地方。朋友想往前看看，但是有栏杆拦着。这里风景真美，湖水有点蓝，山也很绿，长城就在眼前。现在我们要继续找上长城的入口。我们问了一下工作人员，他说要先穿过一个板栗园。这个园子在明代就有了，园子里有很多板栗树，所以叫明代板栗园。板栗是一种圆圆的坚果，有一种小吃叫糖炒栗子，甜甜糯糯的，很好吃。终于到长城的入口了，我们一起爬长城吧。哇，长城看起来不难爬，但是爬起来就会发现不容易。这里的台阶都很高，不像平时的台阶，所以爬起来并不轻松。多爬2下就有点累了。现在太阳很大，越爬越热。如果你来长城，一定要记得带水，而且要多喝水。长城每一层的风景都不一样。我们刚爬上第1层，决定回头看看风景。哇，太美了！山脚下的湖，天上的白云，山和山之间还有桥。今天来水长城的人真的很少，除了我们，还有一个阿姨和她的女儿，然后就没有别人了。我们到烽火台啦。在古代，人们通过在台子上点火，传达信息。一起去里面看看吧。这些墙很厚，好凉快呀，有风，很舒服。烽火台4面都有窗口，每一面都有不同的风景。这里看出去是湖和其他的长城，真有意思。穿过烽火台，
又是一段长城。我们继续往前走。现在真是最好的季节，树很绿，我很喜欢树。爬了十几分钟后，我们终于到了这段长城最高的地方。我们觉得原路返回有点无聊，所以决定坐车下山。这个车是磁滑道，以前我没坐过。先去找找入口。这里有一个很大的平台，那边应该会有路。找到入口啦，先买票。现在在中国，几乎都是手机支付。下山单程是80块一个人，我们3个人一共240块。我们上来了。出发前要系好安全带。车慢慢开起来了，一起看看下山的风景吧。我们到山下了。我们本来想自己解开安全带，但是发现解不开。这个时候，工作人员拿了一个工具过来。原来要这样才能解开安全带。工作人员看我们在拍视频，他笑着跟我们说：好好拍拍这个。现在我们要坐船回景区入口啦。船票是25块一个人。我们看大家都坐船，所以决定也试试。在游船中心的门口，我们看到了一个很有趣的点。这棵树在打针。哈哈，可能是这棵树生病了，或者营养不良，所以要打针输点营养液吧。好啦，现在先扫码支付，买船票。把船票的二维码放在机器上刷一下，我们可以去坐船啦。今天景区的人真的很少很少。其实这很少见。这里是平时游客排队坐船的地方。今天完全不需要排队。
我们上船吧。这个船是木头做的，很漂亮。船开了，湖水很绿，两边是高山，山上有长城，真舒服。半天的长城之旅就要结束啦。今天天气真好，我们玩得很开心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再见。